我特意扎的，希望可以融入大学，但真的好像看着还是有年龄差距。Hello， 大家好，我是咕噜。我们在传说中的中国食堂之光，然后在中国农业大学，因为好多小伙伴跟我说不知道自己在食堂应该怎么吃，所以说今天就想来中国农业大学跟大家讲一下，大概聊一下，就在食堂到底怎么能吃得健康，然后减脂期间可以吃哪些东西。泡泡说他想交一个中农的男朋友，我没有，我想让我同学交一下。把你的二维码放这儿吗？我不要。泡泡去问学校最大的超市在哪儿。我们进食堂之前呢，我先来找了一个清静的地方跟大家聊两个知识点，跟大家介绍一个如何挑选减脂期间食物的万能法则。其实很多人会把减脂期间的饮食分为可以吃的食物以及适合减脂的食物，还有不能吃的热量高的不适合减脂的食物。但是减肥并不是吃的油越少越低卡越好，而是在你一个适当的需要的能量范围，吃到自己有非常长时间的饱腹感。然后今天就不聊非常复杂的知识点了，然后跟大家介绍一个你用身上所有人都有的东西就可以轻松的判断如何去吃的简单又健康，然后可以轻松的瘦下来。用手掌呢来衡量分量特别的简单，对于减脂期女生的午餐和晚餐分量来说，如果是肉类的蛋白质，比如说像鸡肉啊、牛肉啊，就推荐吃一个手掌的面积以及厚度大小的蛋白质。如果是像豆腐或者是低脂肪的鱼类，就推荐加上手指吃整个手掌体积大小的蛋白质。如果是主食呢，推荐吃一个握紧拳头大小的，比如说像米饭啊、馒头啊、面条、红薯、土豆等等，但是粥不算。绿色的非根茎类的蔬菜，推荐至少吃一个拳头体积大小的蔬菜，也可以适量增加一些，不过要考虑自己的肠胃的消化能力。而脂肪类的呢，推荐吃一拇指大小体积的，比如说像炒菜的油啊、坚果酱啊、芝麻酱等等。男生的分量我推荐是女生分量的 1.5 到2倍。然后我们现在出发吧。营业时间6点半到10点。哦，好多人啊。其实来农业大学也是因为范老师在这儿工作，然后特别喜欢范老师。我希望范老师可以领养我做干女儿。我觉得把这个话说出去，没准就会实现。真的，范老师，你能听到我吗？震惊了！22块钱，是因为他说我们先来看一下反面教材。哎呀，别念啊！在哪明明不是这个，主要是这个和这个。如果说你能吃出来特明显的甜味儿，它俩一定是有糖的。就即使是这是南瓜粥，但那一定是加了糖的。然后我猜上面的红豆是蜜红豆。所以说，如果说你想避免糖的话，就不要吃这种。然后，但是还有这个，这种盖饭它的问题其实就在于它那个汤汁里面有特别多的油，然后它通常会把那个汤汁浇到米饭上，所以说很多的非常隐性的油就会被吃下去。但是如果说没有这个酱汁的话，这个东西是一个很好的蛋白质。啊，这个也是很好的蛋白质，这个也是不好的那个什么。如果说你能吃出来甜味的话，它几乎都是特别明显的加了糖，只不过可能你觉得它的食物没有那么甜，然后好像是食物自然的味道，但通常都不是。然后我点了一荤一素2种蛋白质，然后其实这种卤鸡腿通常油的很低，然后蛋白质含量也很高，然后点了一个家常豆腐，然后豆腐其实是很难吸油的，所以说我觉得豆腐是一个比较安全的蛋白质的选择。然后点了2个特别常见的蔬菜的凉菜，然后另外一个蒸鸡蛋糕也是一个非常安全的蛋白质的选择。然后另外点了2个我觉得所有学校里面几乎都会有的东西，然后一个是鸡汤面，然后还有一个是麻辣烫。麻辣烫我用的清汤，然后让它稍微给我放了一点点的辣椒油和一点的芝麻酱，就辣椒油和那个辣汤和芝麻酱都是脂肪。然后另外有一个需要注意的是，吃麻辣烫很难吃够蛋白质。就大家觉得这种鱼丸可能是蛋白质，但它们通常都是淀粉，就除非说你买到特别好的品牌，但真的
对，真的是用那种鱼糜啊或者是蟹肉去做的，否则其实你们把它当淀粉当主食来吃就好了。然后所以说，要不然你就可以去加一些豆腐，然后面，我这个面里面我问了一下，它这个是2两面，就所以说对于女生来说，你吃个2/3到1/2是可以的。然后它底下有特别好的蔬菜，然后同样你可以加一个，比如说这2个配，就完全是没有问题的。我们去的是中国农大的女生宿舍食堂，也叫公主楼食堂。然后它离中国农大的南门非常的近，几乎南门一进去之后，你右手边看到一个小门洞，然后走进去就是了。他们1楼呢就是普通大学食堂窗口的样子，所以说必须要用中国农大的学生卡，然后才可以去刷。然后另外呢，像一些饺子啊、饼啊、稀饭啊、家常的炒菜啊等等都有。然后另外他们很有意思的是有一个营养餐的窗口，然后有一些杂粮和一些非常少油的蔬菜，但是特别有趣的是，他们那个营养餐窗口的旁边就是卖炸鸡的。我觉得这个就是一个特别大的一个策略和一个阴谋。他们食堂呢，一进门的时候，左边有个楼梯就可以上到他们的2楼。2楼的食堂呢，看起来像一个小的自助餐，里面的菜是非常非常的丰富，像佛跳墙、咖喱鱼丸，然后鸡汤面、麻辣烫，各种的甜点、主食、面包，应有尽有。然后我看到还有吃火锅的地方，所以说2楼其实如果说你想要在学校的食堂里面吃的好一些，公主楼2楼的食堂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然后这些所有的菜对于一个毕业很久的人来说，价格还是挺让我震惊的。我买了很多很多东西，然后加上手续费就只要20块钱。就我觉得我很久没有吃过这么便宜的饭菜了，尤其在北京这种地方，所以说价格真的是非常的实惠，也非常的有优势。农大2楼的食堂对于一个学校食堂来说，真的选择太丰富了。就是它几乎都是那种开放式的那种自取柜儿，然后你可以拿完之后到结账的地方，那个结算员会按照你拿的东西，然后去给你结款。我觉得做这个结算员也挺难的，就所有东西的价格他都要记得住。然后在结账的地方，你可以用学生卡，然后也可以用支付宝或者是微信结算，但是需要付一定的手续费。Hello， 大家好，这里是未来的咕噜。因为当时在食堂就是整个比较吵闹，然后怕大家听不清楚，所以说回家想要重新拍一些镜头。我认为呢，对于学生党来说，吃的健康主要有3大难点。第一呢，就是选择太多，容易被诱惑。然后第2点呢，就是如果说你对自己应该吃多少食物没有概念的话，其实分量上不是特别容易把握。然后第3点呢，就是很多食堂的饭菜可能油盐比较重，会比较重口味。对于第1点呢，我的建议是限制你自己在食堂选择菜的时候菜的种类。我的建议是选择1份主食、1份蛋白质、1份青菜，然后剩下呢你可以选择菌菇类啊、木耳啊，或者是水果，这样你的一餐其实热量比较可控，而且会非常的健康，营养素也会比较的齐全。第2点呢，我在视频前面跟大家讲过了，就是用我们的手去计算你一顿饭大概要吃多少分量。然后第3点呢，其实就是选择一些烹饪方式比较健康的一些菜式，比如说蒸啊、煮啊、凉拌啊等等。然后另外，我希望大家其实不要对家常菜太过的恐惧，就只要不是说那种汤汁非常浓厚，其实普通的家常炒菜，就尤其食堂的分量，那一小小份真的没有多少油。然后另外，其实油对于女性来讲，无论是说在平衡你的荷尔蒙啊、平衡你的食欲啊，让你的食欲可控方面，其实都非常的重要，而且也可以帮助你提供比较长久的一个满足感。对，就是你吃完之后不是非常的容易饿，尤其是对于学生来说，就是如果说你的学习任务很重的话，其实适当的去吃一些烹饪油，就对你整个的健康和大脑的一个状态吧，其实也是有益的。也祝所有新生同学在大学期间好好学习，多多谈恋爱，然后好好吃饭，多多瘦。然后我们下个视频再见，拜拜，爱你们。Hello， 大家好，这
里是未来的咕噜啊，还疼。坏蛋。